开发人员用 Meta 创建的设备可以让用户自由选择要连接的生态系统，获得相应的体验。这句话有一点非常重要，这里的生态系统是个复数名词，即不止一个。 Meta 有一项基本功能是多元管理，用户可以在本地网络中将 Meta 设备安全甚至同步连接到多个 App 和生态系统。现在要选择合适的物联网设备颇富挑战性，用户要花些心思来辨别他们想要的设备是否可以兼容自己家中的生态系统。对于拥有多个常用 App 或生态系统的智能家居用户而言，不同家庭成员对智能家居、移动设备和其他控制设备的品牌偏好也可能有所不同。或者他们可能希望只让家中的其他人以及来访人员共享某些特定的设备。要做到这一点，开发人员必须让产品支持每个生态系统的协议，而用户不得不面对复杂的购买体验。在面对多个生态系统时，小心地进行配置和关联账户，添加新设备的过程让人相当头大。目前设备共享不一定能做得到，或为了达成共享，用户需要共享的信息和设备比愿意共享的要多。多元管理功能可以让用户将其设备连接任何支持 Meta 的生态系统，无论是单品牌的厂家 App 还是多品牌多设备的智能家居平台。用户可以为每个设备分别设置与哪些系统共享，并且可以轻松地将多个设备添加至新的生态系统中尝试新体验。多元管理真正体现了 Meta 让用户自由选择和实现互操作的承诺，它让用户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品牌和设备，并确信这些智能家居设备将能够与生态系统一起成长演进，并适应未来用户的新选择。 Meta 让世界互联。